产的制版系列设备：刀机、裁剪机、切角机、裁切两用机、冲孔机、异形刀片冲孔机、压痕模裁切机、拔刀器等，为标准型，带吹风、脚踏装卡。由于吸尘的改进，使得制版工作更轻便、干净、卫生。C 型完美型，吸尘、悬浮、自动装卡。采用自动装卡后，夹锯条更加准确、可靠，速度快，大大提高了生产效率。成型机有5A、5B 两种，5A 为标准型，5B 具有双定位功能，使刀线加工出的形状更完整。